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瑞爷。我们今天继续来帮观众答这个精英准白哦。然后这个观众是白迪五条五，然后我们先帮他领个通灵兽啊。大家都好像都是学生啊，上课蛮忙的，只有下课才能玩一下。这个通灵兽每天都没按满。好，那这边我刚才看了一下，进去的看，把这个过场弄掉了。然后这个精英第六章他有一星，精英第七章没有，那我们就帮他打个精英第七章。然后这个看一下配置。这位兄弟的配置，哎，365哎，我玩了一年喽，厉害哦！而且还有厨子、灰金炉子，哎，说不定这个没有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配置， 4023的攻击力，比昨天的人高，昨天的人4000不到，而且他是带鬼戒的，还有这个东西。哎，不过他的小扇子怎么回事？他的套装怎么少一角？咋回事呢？OK， 他这个配置看起来有点奇怪。有断草没练，雷鸣剑哦，竟然是练风功的。哇，这是练苦无哎，练苦无可能觉得有机会。然后我们这个根据昨天的经验哦，我可能暴毙哦，所以我们把这个朱雀给阿力，朱雀给阿力。有笛子，笛子。OK， 那把阿力的这个 iPhone 换到这里。就可以了，其他的话没什么特别的，他感觉没办法再提升他配置。有刀鞘哎、欸，刀鞘换鬼戒吧。这个鬼戒虽然有攻击力，但是并不多，并没啥用。这个套装我看哦、喔，只能加200攻，被打到都没了。这个水就直接加163攻了。呵呵呵，这个真的很痛苦，这样只加270攻啊，这个只加163，少110，好吧，那我们还是只能带这个，然后武器给它换一下，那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一，我们都最高的都带在手上了。一，他的雪武林有断草哎，那是不是代表要过这个精英准白就变容易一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一次这位玩家可以打到什么。看看你会不会一次就无伤吧？还没有，目前玩了十几个账号，还没有帮人家无伤呢。然后哦，对了，如果要我帮你打的观众，可能还要排队哦。这个我后面还有很多人，还有十几个人。然后我最近要出门4天，所以这都是我一口气录完的。然后我会回来再继续录，一口气录完。然后三打三的部分就要过一阵子，因为我人都不在，我没办法跟他们要账号看，就我没办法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我也，然后还有家族战啊，我也看不到，毕竟这个我家人从美国回来，要去看一下，跟他们出去深度交流一下，因为以后可能就越来越少机会见面了。好嘞，那我们就继续给他开始。水的啊，这边准备开切，我觉得我应该可以一次过我们的苦，有了啊，直接按一下，不管他了。哟，差点没冲到。好，这个下上跳过去。哦，这个攻击力蛮高的哦，而且他的另外一只角色是这个是有断草的，说不定真的可以无伤哦，有机会。期待一下，哇，自己都不相信我自己啊！这个不要一直出火球啊，火球很讨厌。火球不在一个。能量满了，那我们接下来用吃标的吃进去吗？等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攻击力，一标打一点点，应该差不多。哦，还有一个3D 手里剑那边我可能会失误。3D 手里剑那边是每次都可以成功躲过。啊，用这个黑火球，不要用这个火球。人焰的火球下下下，跳起来过，不要打我，吃一个标跳起来。哦，啊，你这个虽小，我没办法。你看到那个火球在飞了吗？你看到了吗？你应该看到了吧？不是偶的问题吧？
这个状况偏衰啊。哎，为啥这攻击力那么低？哇，我掉套装直接没伤害，是不是？哦，大冰淇淋还行。我跳起来，哇，太难过了吧？这苦无 CD 好快、欸，苦无 CD 这么快，真的好棒、欸！这苦无 CD 这么快，我的副就给卡着、欸，难怪这些都苦了、啊。CD 快果然是牛逼啊！好的，赛过，虽然我不知道怎么做的。OK， 下班。这个可能没办法存两发，这感觉还要再打一下。别炸！哇，暴击耶！那么刺激吗？如果想要无伤，请转战500，我就努力帮你打无伤，没问题的。这个有苦无真的简单很多，这个流程只要走对就可以了。刚刚那边其实用这个风攻，然后再卡这个主武器两发，就可以。标吃好久，行哦。你这哎呦，现在到底是三星还是二星？我想一下。中了一个火球，就被打了一下。欸、要进去了，要进去了，先不要想这个了。你看，按个风攻，射，按个苦，你躲掉，给你躲掉，跳起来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被打到了啊？那也没办法，对吧？被打到那也是没办法，辛苦。好像要拼无伤，有点痛苦。哎、欸，怎么会被打到了？不科学，怎么会一直被打到嘞？出现了火球兄弟啊！还有9秒。是勾鱼，我喜欢你。谢谢你的20多鱼。欸、我是苍牙，然后标是水属性的标、欸。哎，我都哭倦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又可以一次通关了，好开心哦、喔！不知道会帮他拿到什么 SS 宝。等你攻击力5600的时候再来找我。5600的话，我就应该可以帮你。担心了。乱跳，等会儿休息。嘿，我发现我有大绝招！靠，阿佐没勾玉了，又要充值！你们这些小朋友，能不能把勾玉存好？哇塞！我就想秀一手大绝招，人就飞出去了。哎、欸，那这只阿力没有那个。阿力，雷鸣剑跟支援，好好好，在雷鸣剑有加血量，还行。咦呀 ，OK 了，哇塞，又花钱了，哎，30块请你喝饮料啦，请你喝红茶冰啦，祝你拿南蛮祭司啊，可恶。其实打一场蛮久的，这个打一场要至少7分钟哎，6分钟7分钟，准白真的是挺浪费时间的，很花时间的。哎、欸，又看到阿力过关了，拿自言的阿力，你看过吗？肯定没看过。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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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一个月后，我们将在冷城山集结，希望那一天来的时候，你能站在我这边。在下一呢？哎、欸，对，我还没玩过一鹤哎，一鹤什么时候会出啊？哦哦，好棒好棒，好开心！30块看人家拿垃圾，好开心，对吧？你肯定不玩小娇吧？
哦，好开心哦！观众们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他连小叫都没有呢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